我们尊重文字美图素材，属于原作者，部分文章推送时因种种原因未能与原作者联系上，若涉及问题，敬请原作者联系我们，立即处理。天无际无边，命短暂无常，再厉害的人也钻不过天，上天给你的就是最好的，一切听从安排，不要强行更改。你遇见的人里，有的人离开，有的人留下，离开的人让你感受失去，留下的人让你学会珍惜。不管是谁，都是你的过客，不能永远陪着你。感情也好，事情也罢，一切都是命中注定的，属于你的谁也抢不走，不是你的争来也无用。求什么争什么，求来的感情卑微，争来的财富虚空，上天早已为你安排好了一切，你求求不到，你争争不来，何必浪费精力增添烦恼。山有沙的巍峨，还有海的宽阔，云有云的自由，水有水的轻松，这世上的每一个人都是上天的宠儿，你该得的一分不会少，你该有的一点不会丢。你要相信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，不管你经历过什么坎坷，不管你遇到过什么困难，这都是上天给你的历练。走过去你就是强者，熬过去你就是赢家。别羡慕他人，别小看自己，别强求感情，别争夺财富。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，接受上天的安排，让一切顺其自然。属于你的走了还会回来，不是你的得到也会离开，我们尊重。文字美图素材属于原作者，部分文章推送是因种种原因未能与原作者联系上，若涉及问题敬请原作者联系我们，立即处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